大家都是把这个功劳呢互相来一起来分享。我们心脏内科、外科，还有心脏内科跟内科之间，外科跟外科之间，大家都很融洽。做任何事情呢，我们是以病人为优先的考量，一切都是以病人为中心。那这样子的一个团队呢，才可以创造出很多的一些成绩。我们的成绩在国内都算是首屈一指那成果也是首屈一指。那我们以心脏移植为例吧我们做了将近600例了心脏移植这个团队我们的病人在做了心脏移植之后，他的工作、生活、居家都跟正常一样。甚至看不出来，这就是我们真正一个手术的目的吧。其实病患他在找到我们看病，不管你是动一般的心脏手术或者是心脏移植，其实呢，绝大部分，尤其心脏移植，它都已经是一天都过不下去的那种状态那还有最重要的就是你的医疗技术嘛，你医疗技术不好的话，根本谈不上什么医德嘛，也谈不上关怀也没用，因为心脏病它是严重的病它必须要用这个高超的技术来给它治疗。我们的团队比较特殊的一点就是我们在医疗技术方面还有经验方面，我们是不断的在磨练，不断的学习。几十年下来呢，我们的技术呢越来越进步才行胡适以前讲过一句话，就是大胆假设，小心求证。医生不大胆，你不要想救很多的病人；你只要医生都太保守，你救不了他的命。你要大胆的同时呢，你一定要做很周全的准备。把任何可能发生的状况都要有办法马上去解决，就是小心求证。你在做之前，一定要做非常非常充分的准备。大家晓得，这个心脏瓣膜坏的时候，平常在以前来讲是开刀心脏停止，心脏切开，把这个瓣膜切掉，再缝一个新的上去。这个手术真的是还蛮大的。这方面，但我们最重要一点，为什么我们可以做得比较好？原因是在哪里？我们内科外科一起合作。那对病人来讲，你就不能分2次来做吧？最好是同一次。一开始就是找了我们殷副院长心脏内科的，我们这个团队就是内科外科一起来做。我们从08年出去国外开会就开始接触。那10年我们叫复合式手术室建成了以后，第一台我记得我是跟院长一起做的。那所以我们刚开始的500例就是4位主治医师都是很有经验的，2位内科2位外科一起来做这个手术，我们的成就能够比较好，就是因为大家能够这样合作无间。外科医生只是一个高级的劳工，我们手也没去保险我们手也可能受伤，而且我被戳过病人的那个针上面都有病人的血的针，我这辈子已经戳了好几百次了吧。外科医生的确。工作当中，其实我们手是不断在使用的。我们平常一直靠这个手术在锻炼我们的手并不是我们来锻炼我们的手来做手术。你的手却经过特别锻炼之后再动手术，反而是不好的。比如说你去打球，打了网球，你再来开刀看看，手会发抖的。其实外科开刀的最重要的一个重点，逻辑判断。动手术的时候你该怎么做，下一步是做什么事情，这个才是比较重要的。院长因为很早开始就放组织瓣膜或者生物瓣膜，现在新的方法就是经由导管在里面再装一个导管的瓣膜，去把这个瓣膜的叶片做一个切割，这样子它就会分开，就像那个窗帘分开一样。主动脉瓣有80几例，二尖瓣也有80几例，这样全亚洲我们算做最多的。各位要知道，心脏衰竭的治疗过去只有用药，用药不行就直接跳到换心。可是，在过去这几十年来，中间还有一些新的进展，有一些药物的进展。第二个就是有一些可以放类似节律器，可以辅助它跳动改善。再不行的病人，现在可以装左心室或右心室的辅助器。最后不行了，可以考虑换心。整个心脏照护就变成说是跨内外科了。那这内外科的这整个团队，我们在整个台湾看下来，大概没有一个医院做的会跟我们一样好。其实，在1996年，其实那时候我们就已经有发展出一个所谓的全人工心脏，当时很成功的使用在病人身上，那个患者也活了19年。那么未来用这个全人工心脏，只要这个材料再更进一步、更长期使用就没问题。未来假如说是能够在材料方面再改进换一个人工的嘛，人工就简单了嘛。
这个是未来的发展。所以我们现在盖第3医疗大楼，把它整个心脏方面病房、开放等等全部集中在一起，做一个心脏的治疗跟照顾啊。同时呢，我们也发展这个国际医疗，那就是其他国际认可我们的医院到我们这边来做最好的一种治疗啊，这是我的目标。